孩子咳嗽千万别乱吃药，一定要带娃面诊。很多家长都觉得不就是个咳嗽嘛，至于这么折腾吗？今天呢，咱们就好好聊一聊，为啥不能随便给孩子吃止咳药？孩子咳嗽到底应该怎么正确处理？首先，大家要明白，咳嗽本身它不是病，它只是身体发出的一个信号，就像冰山露在水面上的一个小角一样，它底下藏着各种各样的病因。你光靠止咳药压住咳嗽是解决不了根本问题的，反而容易耽误病情，甚至出现危险。孩子咳嗽的原因主要分为两大类，感染和非感染。咱们一个个说，先说感染类，最常见的就是普通感冒大多是病毒引起的。其实咳嗽是我们身体一种自我保护，借着咳嗽呢，把气道里面的病菌痰液排出去。所以轻微的感冒不要着急吃药，只有症状影响到正常生活和睡眠了，再用药去控制。但这里有一种咳嗽千万不能拖，就是急性感染性喉炎，这是个急症非常危险。孩子咳起来像小狗一样，声音嘶哑，喘气的时候呢有喉鸣，吸气非常费劲这是喉头水肿的表现，短时间内就可能引起窒息。你光吃止咳药一点用都没有的，必须马上就医，一刻都不要耽搁。还有呢，就是支气管炎、肺炎这跟普通感冒不太一样。普通感冒是上呼吸道感染，但是支气管炎、肺炎这个感染就开始往下走了，到气管、支气管、肺部了。这个时候孩子不光是咳嗽还会发烧、呼吸急促，重症的肺炎还会影响到其他部位，比如说消化系统、神经系统。这个时候呢，就别在家里面自己给孩子乱吃止咳药了，要去医院去做化验检查，明确是什么病原体之后，再针对性治疗。好，我们再说说第二大类原因，就是非感染的因素。比如说很多孩子反反复复的干咳，但是不喘，一遇到冷空气或者运动之后，或者夜间咳嗽就会加重，这很有可能是一种特殊类型的哮喘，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因为普通的哮喘它主要表现为气短、呼吸困难，但是咳嗽变异性哮喘本质上虽然是哮喘，但它的主要症状是干咳。这个时候呢，你用普通的止咳药是完全无效的，一定要去看医生，尽量的明确过敏源，然后针对哮喘进行规范性治疗。而对于特别小的孩子特别是5岁以下的，千万别忽视了异物吸入这个情况，就是说有异物呛到气管里面去了。比如说孩子吃东西或者玩小玩具之后一阵一阵的反复咳嗽，小孩子自己他不会表达家长要考虑到这种情况。除此以外呢，先天性的气道发育问题，比如说气管食管瘘、先天性血管畸形、压迫气道，或者是胃食管反流、过敏性鼻炎，都可能引起咳嗽的。中医有句话叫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什么意思？就是五脏六腑都可能引起咳嗽，不全是肺的问题。比如说胃食管反流，可能不只是反酸烧心这个症状反上来的胃酸还可能刺激喉部引起咳嗽。过敏性鼻炎呢，是鼻涕倒流呛得嗓子痒，也会引起咳嗽的。所以你看，很多家长觉得咳嗽是坏事，其实咳嗽是我们人体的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它能够清理气道里面的痰液异物。但是长期剧烈反复的咳嗽会损伤孩子的睡眠、食欲，影响生长发育，这个时候就需要在治疗原发病的基础上进行止咳。所以止咳只是治标，找到病根儿，针对性治疗才是根本。你随便给孩子自行的喂止咳药，痰液病菌排不出去，只会让炎症越来越重的。所以在这里真心提醒所有家长，孩子咳嗽别乱吃药，一定要带娃去医院面诊，才是对孩子最安全、最负责的做法。建议大家收藏、转发这个视频，让更多人看到。